哦，这个地震好大哦！海啸来了，海啸！对对对对，你们住几楼？住几楼？七楼，七楼。阿开，家里怎么样？地震的时候？我还在玩水呢。真的啊？地震的时候家里都还好，家里怎么样？他跑到楼下，好像屏东很少遇到像这么剧烈的。对。那家里的东西是不是都会在晃？哎，晃很重。很重，对不对？很夸张，从来没有碰过这么严重。除了九二有一个碰过的。啊，大家都冲到楼下。哦，对，好。在一间的哦，啊，看一楼，连一楼都摇晃的很大，对不对？地震。是啊，就突然就有感觉。啊，刚才那个手机警报有响吗？有啊，就先响，然后才就响完之后就察觉到。那就赶快冲出来这样子。对。啊，会不会觉得好像屏东没有聊过这么剧烈的？对啊，之前都比较小。那这次的感觉就很可怕。连一楼都摇这么夸张的啦。对啊，对啊。干。